其实我回来是很开心的，我一直都觉得一个产业要好是需要很多的支持的，确实在影视制作上面嘛，大家的眼光跟焦点其实都放在更大的制作上面，或者是更有规模的市场，但是我觉得我真的希望能够多回来支持我们本土的产业。龙哥，你之前有传说你在台湾有自宅，啊，买房子啊？嗯，我很多，其实很多房子我也不知道谁买的。什么？什么意思啊？家人买的？我也不太管这件事情。其实我的生活上面很简单，大部分都在工作，所以其实生活上很多的事情是你问我，我真的也会不太清楚。啊，现在你每天睡3小时吗？现在好一点，现在好一点，现在有人管，睡得多一点。什么时候做人呢？还不知道，等我忙完吧。有计划要生肖鼠的宝宝吗？现在我们因为各自都还有很多工作在做，等至少也要有时间，有工作时间放下来之后再交流。平常都跟诗诗各忙各，有就是怎么联系，怎么维系？怎么联系？现在科技发达，怎么都可以联系。我们经常还是，可能没有大家想象中，觉得我们会常常分开的。我们还是经常会有时间的，我们会互相调配时间。我忙他就陪我，他忙我就陪他。圣诞节要到，跟诗诗要怎么度过？圣诞节我在拍戏呢。你们俩都在工作？我在工作，对。那他也是在忙。他啊。我不知道，我等一下问他，看他现在在哪里。其实最近有新片要上映了耶，他的新的电影要上映。对，为什么为老婆加油打气呢？如果新作品上映的话，会包场吧？包场请亲朋好友们看啊，这是基本的。基本的。对。